刚刚少一句话。你刚刚少一句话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生气。错了。访问一下啊，你老婆杀青了啊，你有什么感觉？我舍不得，骗人！你要走，好老的歌声，不要这个老婆蛮机车的，给他很多压力，他应该很希望赶快走。我们本来以为稍微给一点温暖，但是因为我们导演心比较硬，他觉得还是要。晚上9点，公共电视13频道 Live Video 线上同步首播。要不要来个拥抱？2亿呼吸，2亿呼吸。自己抱自己。好啦。哇，你真的好好珍惜哦。就是加2点屁用都没有，就把那些加班费赶快还我们比较那个啦。好了，学长用心把它贴在你的床前。你在跟妹聊天？没有。贴啊！墙壁是黏黏的，好像不用。你才贴，你还有时间跟妹聊天？床上的卫生纸。原来喜欢这种夜店感。不要贴啦！我要看。哎呀，这样不得了！先看到。好来。在拍了吗？现在有拍吗？在拍了吗？在我家跟谁？跟全部人除了你。他刚不在吗？他不在。你刚刚在楼下。你不，我们帮你踢上去。你给我一张你的私照，我帮你踢上去。你不在啊？你在哪？为什么没有人叫我？在哪里啊？我在跟导演讨论剧本。好吧。不见了，应该在那个。我帮你踢上去。I'm sad. I'm so sad. 那我们现在拍你的。让菜鸟哥来帮你。先看到。好来。在拍了吗？现在有拍吗？在拍了吗？只会在那边通报吗？还通报什么？有什么事情比我还重要吗？你们不是就能这样怎么啦？